忙啥了？不要回来，这样吧。来，各位姐，谢谢老板。轻轻地捧着你的脸，为你把眼泪擦干，这颗心永远属于你，告诉我不再孤单。老板，我要一毛钱的男朋友。深深地望你一毛两块自己拿。不需要更多的语言，轻轻地握住你的手。来，豆姐，谢谢老板。